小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学大自然。大自然的风景非常漂亮。小朋友们跟老师读：太阳、月亮，圆圆的月亮，弯弯的月亮。星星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星星。月亮、太阳、星星。夜晚有星星和月亮，白天有太阳。下雨下雨。彩虹彩虹。风风。河，这是我们今天的新卡片。河，小朋友们你们看，河水再往下流，对吧？从高处往低处流。河，那河长得什么样子？河是长长的，这是中国的黄河。那你看它的水是黄色的，所以它叫黄河。它很长，非常非常的长。黄河。大海大海。这个我们已经学过了，蓝色的大海。还有小鸟在飞，叫海鸥。大海里有船，大海里有船。大海里还有什么？小朋友知道吗？大海里有鲨鱼，大海里有鲨鱼什么？鲨鱼非常的可怕。那我们可以在海边做什么？沙堡，沙堡。还有一个海星，对吧？沙堡。来，我们复习一下吧。多少？我的胡萝卜多，你的胡萝卜少。里外。小狗在里面，小狗在外面。我们要多种树，我们走路去学校。塑料袋，纸袋，布袋，纸张，手指，这是纸巾。骑脚踏车，骑脚踏车。垃圾桶，垃圾桶。节约用水，节约用纸。节约用电。那好了，小朋友们跟老师一起读：这是太阳，这是土星，这是金星，这是水星，这是地球，这是火星，这是木星，这是海王星，这是天王星。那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。